本章主要分享的是预售屋的跑单小姐管理。大多数的预售中心呢，基本上它每个专员在管理跑单呢，大部分都是靠交钱管理，或者我们今天讲的自我管理。那我这一边的话，基本上有比较不一样的地方的时候，我比较强调是所谓的科学管理，又或者说我们今天讲强调的是本身的话，是一种事前跟所谓的事后验证管理。也就是说，我个人觉得管理啊，一定要有一个所谓的事前猜测的部分，要有一个数字，那事后也要有一个验证的过程。那怎么去产生这样的一个事前猜测跟所谓的事后验证呢？靠的就是所谓的多变量分析。那你要分析什么东西呢？举个例子来讲啊，其实啊，你用电脑去跑，其实跑数据是非常快的。我们必须要了解说每一个跑单小姐啊，她的平均成交天数是多少。也可以说，我们可以知道说，其实有的跑单小姐她是本身慢工出细活，还是她可以快速得到结果啊？这第一个重点。那第二个重点的时候，其实每一个跑单小姐的时候，她会有所谓的平均成交率，也可以说她在各种不同房型的时候，她有不同的成交率。也可以说，有的跑单小姐她很善于哦卖那种小平数的，可是有的跑单小姐她很善于卖那种大平数的啊。那这种东西的话，你就可以计算成交率。那靠的也是多变量分析。那一般人在讲哦，有很多人讲到统计哦，各位知道，其实很多统计大部分都是讲的都是所谓的叙述，它不外就叙述一些所谓的客户属性啊。然后就算它真的是有的话，它基本上是属于单变量分析，它的应用空间是很狭窄的。那你基本上来讲，你至少要走到多变量分析啊，或者我们今天讲的就是系统分析。不管说你是可以递归的或不可以递归的部分，那这样的话你才可以得到一些比较精确的效果。那第三个部分的时候，我们既然每一个跑单小姐她有所谓的平均成交率，她也有所谓的平均成交天数，那我们今天在算的话，当我们加入一些变数，包括我们今天是豪宅还是小平数，我们可以知道说，其实每个跑单小姐她针对哪一个房型，针对哪一个地区，它可能有所谓的显著的绩效。那既然我们知道它有显著的绩效，那我们就要取它或找它啊，来协助我们卖这个房子，或者卖这种房型或者这个地区的房子。那最后一个我们今天讲的部分的时候，那有没有可能说今天跑单小姐组合在一起会有所谓的坏影响，或有所谓的正影响？那正影响我们今天讲的，我们讲正负影响讲的都是卖得快或卖得多间啊。我们比较不强调说，基本上跑单小姐之间的关系怎么样。有时候跑单小姐之间关系很紧张的时候，那反正效果越好。就好像说我们今天讲啊，在空中的时候，你今天要送鲧鱼或送鱼切鱼苗的时候，你今天摆一条鲶鱼在那里的时候，那些在空运过程那些鱼都不会死。那如果没有那条鲶鱼的时候，可能这些鱼都晕死过去了啊。所以说基本上来讲，我们有这样的一个数字，我们才办法去做衡量。最后一个我们今天讲到的话，就是所谓的超过成交天。假设某一组客户啊，一个跑单小姐她已经接触了，那我们今天当初从电脑计算的时候，计算出这个客户可能30天会成交，或者说我们今天讲他60天会成交，可是这跑单小姐的时候经过40天，或者我们经过所谓的100天之后还没有办法成交的时候，那是不是代表说我们必须要换另外一个跑单小姐啊？意思就是说，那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当然我们不可能每天去用脑袋记这不可能。最好的方式是透过电脑的全自动计算啊，然后去找出意外。我们做身为管理者，我们每一个人一天都只有24小时，你只要去管理需要管的人，不要去管那些不需要管的人啊。就好像以前早期的部分在管理补习班，有人常讲我们今天补习班的时候有100多个老师，那有所谓的千灾，有短期打工的，我怎么知道哪个老师好？其实就靠问卷找出异常啊，把最好的人留在这个补习班，那这个补习班有具有口碑的情况之下，自然人家就不会跑到其他补习班去。那如果有些老师本身他是没有教不好的情况之下，他就算让其他补习班抢走了，他也只是在砸他的招牌而已。那我们今天来讲所以同样的，我们除了跑单小姐管理以外，老师管理以外，其他在很多管理的界面你都可以应用到多变量分析。感谢各位收听，我是张明义，我是文小丽的共同作者，谢谢。